技巧，熔炉正在制造其他东西的时候，可以把它换成，可以把石头炼制成石砖，把铁板炼制成钢。钢铁需要先研究哦，这个升级过来要研究是不是？哦，下一个，这个输送带的两端不同资源，手臂会放在远的那一端，所以就是这个手臂会放到最比较远的这一端。那这个输送带过来的另外一端就是可以放另外一个资源，输送带可以输送两个资源是不是？哇、哦，这么高阶的技巧哦，我还要再看下去吗？可以组装石炉，可以被直接被钢炉取代。哦，所以有钢炉就不需要石炉了。好了，关闭了。这个是什么？蒸汽发电机哎，我们可以从坠落的飞行船中拿到一些资源。如果我有足够的电力，我就能做一个雷达搜寻坠落地点。发电设备已经做好了，我只需要从湖水里弄点水，制造一个连接锅炉离岸帮浦供水。连接锅炉的离岸帮浦，这个锅炉，所以我现在要做离岸帮浦哦。现在有这么高级的东西了，离岸帮浦哎，这个离岸帮浦我做了，哇，它还得有好多东西哦。他那个资源啊，不需要你在前面一个一个做，他点下去就可以做了。我觉得这是蛮好的设计，我喜欢。这里得你帮浦连接帮浦嘛，是不是？是这样吗？有咯，流入的发电机的用来的水实在太冷了，所以我现在要确保这里的水够热，所以要等你烧热水。很好，开始产生电力了。蒸汽发电机 S 会在温水100度时达到最高效率。我有很多连接方法，这样子可以，这样子可以，这样子连，就这样一直连连连。哦，还可以分两边一直连连连。哦，要温度100%，现在当前温度几%？18度。当前温度18度。把小型电线杆 S 连接到采矿机上面吧。蒸汽这个，蒸汽发电机电能采矿机，之前是热能，现在是电能了，所以我要盖一个这个，是不是？我要木头，我要木头，我才能连接过去。挖一下啦，好了好了，有原木了，可以盖一个这个了。电线杆，小型电线杆，牵电喽，有没有？这里牵下去，哦，开始运作了。一切都运作了，真是小菜一碟。这里也要不要？这里也得你插电好不好？都通电。要做出雷达 S， 你必须先取得一点铁板 S。这个铁板 S 应该是一些铁板的复数啦，铁板 S。Tape， 使用电能采矿机挖掘比热能快了很多，稳定的供应你得你的锅炉煤。否则会停电哦，所以我现在要拿煤，哇哇哇，所以要稳定的供应，先等你一点，再让你烧热水，会多一点的热水，更多热水，越来越黑了，我应该建造一些灯，越来越黑，我要建造一个灯，哇，现在。晚上还要有照明设备，这里放在这里好不好？我把灯放在这，哇，照明有哎，晚上都通透了，感觉很爽快。现在我要再做一些，这个是什么？锅炉？不是，我不要做锅炉，我要做采矿机，电能采矿机，这个是组装机。电能采矿，我只有热能采矿而已哦。我现在有电，哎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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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来了来了！我现在正在看呢，看我要怎么做。我第一步就是要先去采铁矿。嗯，铁矿，做一个这个，没有足够的资源，所以我只能自己先来挖。
哦，徒手挖，徒手挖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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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自己先挖，然后做，不用做，我有石炉，这里放一个石炉在这，然后把煤炭丢进去，煤炭丢进去，还要把铁矿丢进去，它可以烧一点。我要做一个铁齿轮三个，还有什么？铁板还要一点，还要一个。哎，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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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！刚刚有做就是不一样。热能采矿，我没有电力采矿吗？哦，电能采矿，看到了。好了，我都做一个热能的，就做热能啊，先热能，之后再电能，好不好？把它放在这里，然后输送带，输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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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这边之后，用这个手背把你抓进去石炉里面。这个先等你一些煤炭好了，哎咻哎咻哎咻，煤炭我来了，等你50个煤炭，好好的采矿。那我还要牵电线哦，他有直接得有电能采矿机，我在干什么？对不起啊，我那个新手啊，不知道电能采矿机原来长这样啊，那帮你拆掉好不好？不知道电能采矿机原来长这样。新手啊，好了，我挖一个在这了，所以我现在要砍的是树木，才能做电线杆。有没有自动砍树啊？还好砍树比较快。哎，有了，我可以做很多电线杆了。有电线杆，有电线杆，牵电线，牵不能牵这么远。哎，他们又来了，哇、哦！他们又来了，牵电线，牵电线，哎，这里不能盖，太远了。牵电线，好了，牵到了，牵到了，我现在还要牵到这里来，牵到铜矿区，铜矿区也等于电。这里太远了，每次觉得都太远，不能盖。好了，铜矿区也有电了，那这在这里采铜，然后运输。我觉得应该运输到前靠近我一点，感觉比较没有这么危险。不然我觉得他们那些异星生物啊，有没有打过来的时候，我无力反抗欸。这里等于插一根电线。好了好了，开始运作了，开始运作了。这个有没有电炉啊？锅炉？只有石炉，石炉都要放煤啊！我很想说，有没有不用放煤的炉子？电炉，它的钢炉不知道要不要放煤？哎，这个快要没有了，我再拿50个，把你放到锅炉里面烧水，很好，拼命的烧。发电，这样应该够了吧？我们现在就等待我们的资源。它就会慢慢的烧出铁片，然后我们就收集，慢慢的烧出铜片，我们就收集。我等于2条生产线，有没有？这里一条，这里一条，哎，这个没有，没有煤炭了。我来放煤炭等你，居然没煤炭，有有有，我有，我有在挖，好不好？这里我觉得应该也要多一条生产线，那就放在这边好了，放这里，然后放这里，又多一条了。要多一条生产线，就要更多的煤炭。煤炭收起来，把你放到熔炉里。熔炉去吧，2条生产线哦，这样应该会更快收集到我所要的资源数量吧。多了一个炉子，这里有多一个，这里也有多一个，让你更快发展。哎，这把枪已经不足以对付他们了，我应该制造一些。冲锋枪，冲锋枪，冲锋枪是什么？这个哦，冲锋枪可以做诶，真的诶，马上就可以做了诶。诶，他们来了，他们来了，他们来了！我有冲锋枪了，你可以装备复数武器。目前所持用的会用绿色背景显示，按下 Q 可以更换武器。哦，该武器必须有弹药。我还要制作该武器的弹药，这是普通弹夹，有冲锋枪弹夹吗？还是用同一个弹夹？
我按 Q 看看，他装备到这一格好不好？这样可以了吧？我就把这个拖来这里，这样应该有了吧？我要再做一些灯啊，要铁棒，铁棒要铁板，哦，铁好缺哦，我本来想多做一点灯的，铁好缺哦，等我拿出来，这里好暗，制作三个灯，这里暗摸摸有没有？看起来不舒服，在我家附近应该都要亮亮的，哦，把这三个灯安装在这里，安装，哎，等一下这个。这个装的不好，装的不好，哪有会装在没有电的地方啦？好了好了，这样子矿区也明亮了，安全多了。我现在有冲锋枪，可以打击更多敌人。只要把这个铜有了，剩一点铁，呜，差一点了，剩五个了，哎，收集了，满了。很好，我想建造雷达的东西都准备好了。雷达扫描，欸，正在扫描，越多越快找到飞行船。他们消耗很多电力，确保你的电力是足够的。敌人可能攻击你的雷达，想用机关炮塔保护他们。所以我还要建造我的电力，是不是？当前负荷，感觉好像不太够了，欸。我可能要再多建造一个电力蒸汽发电机，这里，欸，我按了两个，没关系，按两个就按两个，然后抽水帮浦这个离岸帮浦再抽水，然后再接水管，欸，有人来了，喂，我有冲锋枪，我有冲锋枪，离岸帮浦。这里再放一个这个水管接，我应该把水管接到这里，接水管再做好不好，再做两个接，我接起来了，哇哦，所以有电力接起来，哇，电力长城超帅的，用电发电厂当我的长城。我是要做雷达啦，做一个雷达，越快越多雷达，表示我越快找到。他那个做一个雷达要25个铁，做一个机关炮塔要20个。我等一下也要做机关炮塔，这些都是一定要的。25个，这里有26个，那我可以做机关炮塔了。哦，有雷达了，雷达显示，告诉我我的船在哪里？盖一个，没有弹药，这个是没有弹药的意思吗？哎，机关炮塔真的没弹药，我没弹药就做弹药给你，全部都做。我先把我身上的东西给你好了，把我身上的弹药给你，看对你多好。它可以自动打了，我们不需要这么辛苦了，我们自动化了，连防御都自动化了，太棒了。再收集一点，扫描一个区域了。我要多做一点雷达，扫描的更快。秋风，我在这边再开辟一个铁矿采矿专区好了。铁矿采铁的这个要23个。哎，来了，哇，自动防御，哇，超爽！自动防御的感觉真好哎，过来的时候就啪啪啪。哇，这个炮塔很棒，我喜欢，没有问题。我再做一个电能采矿，再开辟一个铁矿区，不然铁太慢了。这样扫描到来，我人都老了，是不是？来这里放下去，输送带。喂，输送到靠过来一点，靠近一点，哎咻，到这里好了，就到这里，然后要有一个夹子，我夹到石炉里，好，这里再来一个，
夹子，夹，夹到石炉里，然后要把这两个石炉都放煤炭。哇，很忙欸，那个忙碌的采矿生活。我以为自动化之后我就没事做了，结果不是，只有更忙碌，没有没事做。我能不能让他两个集中拿到箱子里，我就不需要一个一个去开了。我怎么这么懒啊？就是这样子，他能拿出来吗？拿出来，然后放到箱子里。哎、欸，我真的好懒哦。手背，哎、欸，这样子，他可以拿吧？哎、欸，是怎么了？负载过量吗？哦哦哦，锅炉没有煤炭了。我天哪！哇，快点快点快点，烧热水烧热水！居然有这种事情！全区的热水竟然都烧完了。我想说，我盖三个发电机耶，你不要开玩笑了好不好？哎哎哎哎，来了来了来了，没问题好不好？超棒的，现在自动化生产，我只要到这边拿箱子，我不需要负载又过量了、哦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当前负载跳电了，跳 gain 了，我这个被人家打烂了。我的邦普烧锅炉，这个锅炉，我被人家打烂了，这里被打烂了，这里要保护，我觉得这里要保护了，想不到被他打烂了，炮塔炮塔，哦，这个长城没有这么保险了，没有这么保险。在这里放一个炮塔，会把我的子弹给你。我现在很少自己开枪了啦，都得他们开，我很少自己开了。再做一些好了，还有再放一个雷达下去，咚咚咚，三座雷达继续扫描。现在应该有更多的铁，更多，还有箱子里面好多好多。好了好了，那还要做什么？再多做几个，雷达扫描，这样会不会电力不够啊？电力感觉好像不太够咯。那再做一个发电机，哇，一直做一直做，就这样随便按随便做，感觉真爽。三十了，三一，哇，好快好快哦！四台正在扫描，速度果然不一样哎。在这边也盖一个炮塔。炮塔要电力，得你电哦，他还要子弹，我得你一半的子弹，应该可以打很久。这里再建一个，继续扫描，扫描好频繁哦，五台在这边扫了。我只要坐着去那个买个吃的，爆米花之类的，他就可以拼命的扫描。现在有六台。这样应该可以很快哦，应该就是可以马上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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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六台耶！你们不要开玩笑好不好？当前负荷量还好，哎，这个应该是没有发电好，一直没有这个煤炭能以烧，我应该要那个用一个夹子自己帮它夹进去，这样会不会比较好？我怎么可以懒成这样？这样就永远不用担心这个问题了。好懒哦，想到都觉得哦，我好懒哦。好啦，我们就等待扫描一下啦。他们有扫描进度有没有？六台哎，六台强力扫描，嘟嘟嘟嘟嘟嘟，很快就扫描完了。哎，又怪了，又来了。哇，这个这么远就在打哎。就把人打死了，把那些异星物种异形打死，我们来他们的星球开采他们的矿物，然后打死他们的人。那个
异星生物会不爽也是难免的吧？感觉破坏大自然的元凶就是我们。不管他，为了要活下去，这点小事情，我们应该要淡化。44了，44，45了，剩最后五个了。哇，这里又有一个了，46。哇，多个扫描真的很爽哎、欸，很爽哎、欸，47了。我把全区扫描完才找得到，是不是？他不能就是扫描找到的时候就跟我讲说找到了，应该不需要全部都扫完吧？50个区域全部都扫描，这么认真哦？你是要制作世界大地图是不是？世界大地图都快要被你描绘完了。好了，快了快了，差不多了差不多了，在我碎碎念的途中已经48了，这两个快好了，49。发电量不够吗？好了好了，49 50扫描完毕，在东南方发现小船的残骸。东南方在这里。好了，是时候去探索下一个区域了。耶、yeah, 完成。谢谢。好了，我们第一章就这样尾声了。恭喜你已经完成教学测试挑战，我们已经会玩了，这款游戏已经会玩了。你们会玩了吗？等于我们继续支持。好，没问题。我们今天的实况就到这边结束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集再会，拜拜。